陶虹，凭借在《小欢喜》里的表演拿到白玉兰最佳女配角奖。八月七日，第26届上海电视节白玉兰奖颁奖典礼，陶虹凭借《小欢喜》获得最佳女配角。借用秦海璐给小陶虹的评价，她就别演，她只要演就拿奖。今晚这袭斜尖水钻红裙配 PSA 伯爵高级珠宝衬得她很美，但是陶虹精湛的演技让她得到了观众的认可。做演员最欢喜的事，就是当你懂一个角色的时候，别人也会懂你。初次来到白玉兰就获得如此殊荣，十分欣喜。一袭高定珠片斜肩开叉长裙配一利落短发，佩戴 PSA 高级珠宝，优雅中透着沉稳与自信。